思考再三，史密斯先生决定为他天生瘫痪的儿子领养一只狗，试图改善他们的生活。然而，就在领养狗狗之后，发生了一件让所有人都感到震惊的事情。史密斯先生完全不敢相信，狗狗竟然对儿子做出了那样的事情。在蒙大拿州一个安静的社区，炎热的午后，史密斯的心中暗潮涌动。他走在铺满青苔的小路上，阳光透过树叶的缝隙洒在他的肩头，心中却满是烦恼。他脑海中翻涌着种种不安。今天是他儿子提米的1岁生日，而他正朝着一个希望能解决一些困扰他的事情而去。他打算送给提米一个难忘的礼物，让这个特殊的日子变得更加有意义。在小提米出生之前，特里和他的妻子曾花了几个月讨论要给他准备什么样的礼物。当提米满1岁时，他们甚至想到了要为他举办一场盛大的庆祝派对，邀请亲友一同欢庆。然而，现实与他们的美好想象却截然不同。过去的几个月过得相当艰难，特里意识到为儿子举办一场动物主题派对的想法已经变得不切实际。我希望能够给他最好的，但现在一切都变了。特里自言自语，叹了口气，眼神中流露出无奈和愁苦。因此，他转而关注他相信可以改善情况的东西——一只狗。许多人都告诉他，宠物对他儿子的帮助甚至超过任何医生的治疗。你会发现，狗狗能给孩子带来多大的快乐。邻居曾这样告诉他，特里则默默点头，心中暗想：如果这能让提米快乐，那我一定要试试。因为他比生命更爱自己的小男孩，所以他像一个有使命感的人一样，认真倾听这些建议。走进动物收容所的那一刻，特里被各种可爱的狗围绕着，汪汪的叫声在空旷的房间里回荡。每只狗都在争相吸引他的注意，它们的眼中闪烁着期待与渴望。在众多狗狗中，一只英格兰玩具梗以其好奇的目光吸引了他的视线。它的小身躯在阳光下显得格外精神，毛发柔软，似乎在向他传递一种温暖的情感。特里对不同犬种进行了些许了解，他觉得这只小小的梗犬可能是送给提米的完美礼物，小巧又温顺，这真是个好选择。他心中默默思索，脸上露出了微笑。它足够小，不会在玩耍时压倒提米，同时又忠诚而保护，这正是他儿子需要的狗。在提米出生的那天，分娩室里一片冰冷的寂静，唯有小提米的哭声回荡在空气中。特里听到了他健康的肺部正常运作的声音，心中充满了喜悦。我的小家伙，你真坚强，他满怀欣慰。然而，分娩对他和妻子而言都是一场创伤。特里一度担心最坏的结果，我真的怕失去你们。他不禁回忆起那种恐惧。然而，医生却将新生儿迅速带到了另一个房间，甚至不允许他和妻子先抱抱他们的孩子。为什么不让我抱抱他？特里焦急地问。护士只是摇了摇头，脸上的表情让他心里一紧。至今他还记得护士们脸上的紧张与担忧，那种让他心颤的震撼感。他从未感受过如此强烈的恐惧。当他在候诊室里徘徊时，脑海中清晰浮现出他儿子躺在病床上的画面。我该怎么面对这个世界？特里满心忐忑。医生告诉他，提米的脊椎受了伤，因为在分娩过程中他被压得太紧，脆弱的椎骨遭受了严重的后果。小提米的下半身瘫痪，可能再也无法行走。那一刻，特里觉得整个世界都崩塌了。虽然他重新获得腿部运动能力的机会微乎其微，但仍有希望。只要有一丝希望，我就不会放弃。特里努力安慰自己，
心中满是信念。当医生建议进行无数次的物理治疗时，他立即答应了。我会为我的儿子做一切，只要有希望。他想保持乐观的态度，这也是他唯一能做的。不幸的是，他的妻子并不赞同这种观点。得知小男孩瘫痪，他十分绝望，甚至感到十分自责。尽管医生向他保证，他在过去几个月没有做错任何事，都是我的错，我没能保护好他。他泪流满面，心如死灰，悲伤与产后抑郁交织在一起，使他变成了一个空壳。他几乎无法抱住小提米，也不再想参加他的物理治疗课程。特里为了应对高昂的医疗费用，常常加班，长时间独自一人陪着宝宝。提米需要更多的关爱。当特里提议养一只狗时，妻子只是耸耸肩，心中不抱希望。特里希望狗也能帮助他，毕竟他们曾计划的狂欢生日派对早已不在。他决定这是领养小伙伴的最佳时机，希望狗狗无条件的爱能让提米的生活更加快乐。当他的目光与那只英格兰梗相遇时，特里感受到了一种无法解释的连接。这是我的选择吗？他心中暗想。他读过有关这种犬种的忠诚和亲切，感觉这只小狗正是他儿子的理想伴侣。根据一些专家的说法，活泼的狗提供的身体刺激可以增强瘫痪者的肌肉和意志，推动他们超越自己的极限。也许狗狗能给提米带来新生。特里满怀希望。特里并不认为一只狗能帮助他儿子学会爬行或行走，但他知道它能将他无聊的日子变成令人惊喜的冒险。这就是我想要的生活，他心中默念。找到那只英格兰梗后，特里开始了领养的过程。这一过程涉及到填写各种文件、签名和费用。带着激动和希望，特里承诺会为这只小梗犬提供一个充满爱的家。带着这只刚领养的狗回家，仿佛翻开了新的一章。特里驱车行驶，脑海中充满了对未来的设想。小提米会对这个惊喜作何反应？他会害怕这只狗吗？狗会害怕他吗？这些问题在他心中打转，令人兴奋又忐忑。在回家的路上，特里特意停在当地的面包店，打算买一个生日蛋糕，期待着这个特别的日子带给他们的惊喜。这是他儿子的生日，特里知道，除了蛋糕以外，妻子并没有为这个特别的日子做其他准备。他为狗狗挑选了一个可爱的蝴蝶结，这样的小细节让这个瞬间更加特别。手里端着惊喜蛋糕的他，心中既紧张又满怀期待。当他打开前门，带着狗狗走进家中时，妻子却皱着眉头，似乎心情不佳。我现在得照顾一个孩子和一只狗，而你却整天待在办公室里。特里感到自己的声音在空旷的房间里回响，他努力让微笑保持在脸上，却也感受到一丝沉重。他心里清楚，妻子也在经历着和他一样的痛苦。他需要多几次的治疗才能真正走上康复之路。他平静地解释道，自己已经和他的管家沟通过，早上会有人照顾狗狗，这样他就可以负责晚上遛狗的任务。他相信狗狗能够为小提米提供足够的分心，这样妻子就能有更多的时间照顾自己。他忍不住苦笑，你想让我把我们的儿子单独留给一只小狗吗？当然不，妻子回答，声音中带着无奈。特里感觉心中的怒火在慢慢升腾，但他努力保持冷静。我只是希望你能在他们玩的时候多看着他们。他连爬都不会，他朝他大喊，愤怒的声音中透着焦虑。他会的。特里的语气暗示着这个争论到此为止。他耸了耸肩，接过蛋糕，朝提米的房间走去。一进房间，特里看到小宝宝正在小床里，
紧紧抱着一个毛绒玩具，嘴里咿咿呀呀地说着什么。可是身边并没有人陪他进行有趣的对话。特里的心因孩子的孤独而痛，提米几乎不曾离开过自己的房间，更别提见过其他孩子了。但此时他即将结识一位终生的朋友。特里温柔地抱起儿子，热情地逗弄着他，向客厅走去。狗狗仍然系着可爱的蝴蝶结，看到特里进来时，兴奋地吠叫，眼中闪烁着快乐的光芒。当提米看到手中这只毛茸茸的朋友时，他伸出小手去抓，似乎非常开心。特里把它放下，坐在他后面，轻轻地哨响，试图引起狗狗的注意。狗狗小心翼翼地靠近，尾巴兴奋地摇摆着。小提米伸手去触碰，狗狗立刻发出高兴的尖叫。那一刻，整个房间的氛围都轻松了许多，连特里的妻子也露出了久违的微笑。日子一天天过去，狗狗逐渐成为了他们家庭的一部分。特里每天早上工作前都会确保给狗狗喂食，而管家也负责狗狗的饮食和水分补给。然而，特里的妻子似乎对狗狗的存在有些忽视，她立刻注意到儿子性格的巨大变化。曾经沉默寡言的提米，现在总是向下的地面恳求着，想要和毛茸茸的朋友一起玩耍。每当特里下班回家，提米的脸上总挂着灿烂的笑容，他的咿呀学语声也逐渐增多。几周后，特里的妻子也不得不承认，收养这只狗的决定是个好主意。提米只想和狗狗一起玩，而狗狗从不离开他，这让妻子有了更多的时间来放松和照顾自己。他终于能够每周参加3次治疗，心情也在不断好转，甚至对儿子的关心和爱护也日益加深。2个月过去时，他甚至主动提出带提米和狗狗在街区散步。他给狗狗起的名字是杜克。斯密斯家庭的生活开始逐渐好转，这一切都要感谢那只小小的猎犬。接下来的几个月，特里发现儿子有了积极的变化，曾经几乎抬不起手的婴儿，现在已经能够独自坐起来了。他学会了在地板上弹跳着向狗狗移动。杜克似乎理解他的这个小朋友无法和他一起跑，耐心地等待着他慢慢滑动，追逐玩具、球和其他他们喜欢的东西。而且，治疗课程终于取得了他一直希望的效果。医生告诉他，提米的核心肌肉几乎和同龄的孩子一样强壮，腿部的力量也在逐渐增强。尽管他还不能说话，但特里心中充满了希望。妻子的变化也让人欣喜，她终于从自己的壳中走了出来，开始更多的和儿子以及狗狗一起玩耍。特里常常看到他和他们一起躺在地板上，看到他快乐的笑容，他的心都要融化了。杜克摇着尾巴，忠诚的眼神中流露出超越了宠物的意义，它成了家庭幸福的第2次机会。特里看到这只小狗对儿子和妻子产生的积极影响，心中充满了感激，感激这位意外的治愈者。随着日子变成几个月，提米的进步不断。医生欣喜地告诉家人，他开始灵活地弯曲膝盖。离开医院时，特里和妻子都感动地流下了幸福的泪水。他们的儿子曾经被寄予微薄的希望，但自从杜克进入他的生活后，他开始打破所有的界限。根据医生的说法，他渴望和狗狗玩耍、追逐，使他不断激励着自己的肌肉，而他的脊椎也在变得更强壮。尽管他仍然不相信自己能走路，但特里心中满怀希望。他告诉家人，也许有一天他能学会走路，而这一天来得比他想象的要快。提米才18个月大，特里就在工作时接到了一个让他心跳加速的视频电话。通常他的妻子在工作时不会主动给他打电话，
所以当他颤抖着接起电话时，心里充满了不安。他心中惧怕着最坏的情况。电话那头只听见他尖叫着一些听不清的话，但幸好视频中的画面却清晰无比。小提米正匍匐着向杜克爬去，杜克口中叼着一只球，仿佛在挑衅这位小主人，想要他从自己嘴里抢走那只球。此时提米的小腿仍然微微弯曲，但他毫不在意。最重要的是，他笑得特别开心。那个晚上，特里又买了一个蛋糕，全家又举行了一次庆祝派对。这次的气氛与他第一次带杜克回家时截然不同。提米在地板上追着狗，妻子笑得很开心。特里心想，生活再美好不过了。然而，他的想法错了。一个宁静的星期六早晨，提米和杜克在客厅里玩耍，特里则在门廊上享受着安静，手中捧着一本好书。提米的活动能力显著提高，这让大家都松了一口气。他现在能够轻松爬行。曾经，特里的妻子甚至看到他像一个球踢出了一小脚。每当他回想起他们为提米庆祝的第2个生日派对时，特里脸上总是挂着微笑。他们把小提米装扮成一只小狗，整天和杜克一起玩耍。此时，特里和他的妻子都对让他们的儿子和狗单独待在一个房间里充满信心。虽然提米仍然爬得很慢，但杜克的保护本能总是保持警觉。然而，特里即将发现，在这样一个宁静的氛围中，杜克却发展出了一整套全新的本能。那时，只有树叶轻轻摇曳的声音。突然，杜克在客厅里开始不停地狂吠，对狗狗突如其来的变化感到好奇。特里从书本中抬起头，呼唤着杜克。狗狗的吠叫似乎难以遏制，特里感到有些不安，但他无法判断是什么触发了杜克的异样行为。此时，妻子正在快速洗澡。特里隐约听到小提米在客厅自言自语，一切似乎都很正常。特里想，也许杜克想玩耍，于是决定和这只精力充沛的狗狗互动。他捡起一只球，朝客厅扔去，希望杜克能追着球去玩。然而，令他惊讶的是，杜克根本没有注意到那只球，而是继续不停地吠叫。起初，特里对狗狗的举动感到有些好笑，但随之而来的不安让他意识到，这种情况可能远不只是玩耍。杜克的持续吠叫表明他处于一种高度警觉的状态，仿佛在试图传达某种重要的信息。感到好奇和一丝担忧的他决定跟随杜克，看看究竟是什么吸引了狗狗的注意。狗狗引领着他走到客厅，那里小提米正在玩一些玩具士兵，已经站在了自己的小脚上。特里感到膝盖发软，不由得靠着墙壁，以免晕倒。这本该是不可能的事，但他的眼睛并没有欺骗他。他的儿子，那个医生们认为永远无法走路的孩子，竟然站得笔直，泪水开始顺着他的脸颊滑落。特里无法抑制地放声大哭。小提米注意到了站在一旁的父亲，满脸泪水地问：“你伤心了吗，爸爸？”提米把玩具放下，转过身面对他：“不是的，提米。”特里努力想擦干眼泪，回答说：“爸爸从未如此幸福。”孩子一脸震惊，然后又回到玩耍中。特里腿脚使劲，冲向浴室，几乎把门踢开。妻子还穿着浴袍匆匆走出，根本没有给他穿衣服的时间，就被特里拉到客厅。那里提米依旧站着玩耍。与特里不同的是，妻子的腿再也承受不住，直接滑倒在地，泪水瞬间涌出。小提米这几分钟内又面对了一位哭泣的父母。“妈妈，你也哭了吗？”他小声喊道。他的双脚在地上轻轻扭动，保持着平衡。
特里的妻子又抽泣了一声：“来我这边，宝贝。”他努力挤出的话语中满是泪水。提米低头看着自己的腿，微微皱眉。他不知道自己是否能走过那小小的距离去妈妈身边。然而，这时他的好朋友杜克向他伸出了援助之手，靠在他身旁，温暖的让提米把手放在他的背上。借助这只狗狗，提米在2岁的年纪开始向母亲走去。特里为他加油，鼓励他找到自己的平衡。提米差点摔倒，但杜克始终陪伴在他身边，慢慢走着，适应着提米不安的步伐。当提米朝着母亲的怀抱扑去时，杜克也发出了一声胜利的吠叫。特里明白，这只小狗正是他儿子学习走路的英雄。这个小家伙帮助提米突破了重重阻碍，重新唤起了妻子的笑容，也帮助他找回了完整的家庭。虽然杜克只是只小狗，但他却完成了一项伟大的壮举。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故事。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请点赞并分享，欢迎在评论区留下您的看法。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个视频见。